雲海蒼茫，天下英勇誰敢稱王？東邪西毒，南帝逼界，眾神同一出，震動四方。邪王若是桃花島上狂，若哨一決暗藏殺氣閒光。奇聞尋像應似浪，世俗歸隊從來唔放眼內藏。西毒歐陽鋒，北陀山上皇，下拜共一陣，毒氣滿八方。為求求陰，心魔戰狂，亦然神功勁闖天下最強。一朝一夕，震裂長空。勝負誰懂？江湖恩怨隨風翻湧，華山之埞，再問誰稱雄？東邪西毒，南帝北界，五絕之名，向邪四海。眾神同，曾經力壓群雄，天下第一，誰敢不服從？互撲破長空，掛正江浪18掌如狂風。高音震驚，乾坤震動，華山論劍，誰係真正英雄？南地一暗色，一帝皇神，一樣指點破生死一瞬間。放低裝山，慈悲在心，心河內共靜如萬丈深淵。逼界紅漆攻破二島天下，一雙鐵掌，降龍震山崖，笑音未走，豪情瀟灑18掌握出，群雄亦要退下。眾神同橫重陽劍似華山明，第一次論劍，群雄皆人命，先天功程，舊音在手，一代宗師留下不敗威名。劉環同奏白同笑住闖江湖，孔明權輕柔，招式似虛無，左右互搏，一人變兩路，橫朝之間，高手已經擋唔住。而國政一步一步由草原走來，天資唔算最高，信念從未改，七貴浮危紅漆全掌，舊音震驚，內力似大海，權求天下第一個名，只求問心無愧一世光榮。真正英雄唔係贏盡天下，係有力量之好，縱守住半生。東邪西毒，南帝北界，五絕之名，傳遍萬代。開皇重陽，一天下第一，路人逢逆練，瘋狂破極限，劉環同笑看天下風雲，畫正一掌，門人真乾坤，坑中自有勤中守，華山之埞，再戰人類，鋒戰華山，劍影未散，英雄故事流傳人間，誰係最強？未必有答案，但一身行義，先至真正天下。